补肾食物推荐。养生食疗，浏览量5132。滋补阳气的食物常用的有凉豆类、刀豆、豇豆、米油。蔬菜类，枸杞菜、韭菜。瓜果品类，核桃。水产类，虾、鳝鱼、海虾、淡菜。禽畜类，羊肉、羊肾、狗肉、麻雀、雀卵、羊奶、紫河车等。心阳虚多选鹿肉、紫河车。脾阳虚多选鲫鱼、羊肉、狗肉、鸡肉。肾阳虚多选核桃、海狗肾、海秋、虾、鹿茸、鹿鞭、鹿角胶、狗鞭、羊肾、猪肾、羊肉、狗肉、雀肉、鹌鹑、雀卵等。补肾壮阳仍旧是男性秋冬补的重头戏。肾虚的男性多表现为腰酸、肢冷、腿软、性功能减退、耳鸣等症状。秋冬季饮食进补应以补肾固阳、养血固精为本。多食用一些偏于温热性，特别是能够温补肾阳的食物，适当摄入营养丰富、温肾填精、产热量高、易于消化的食物，如羊肉，补体之虚，益肾之气，提高免疫力。驴肉，俗话说，天上的龙肉，地上的驴肉。驴肉味道鲜美，是一种高蛋白、低脂肪、低胆固醇肉类。中医认为，驴肉性味甘凉，有补气养血、滋阴壮阳、安神去烦功效。驴肾，味甘性温，有益肾壮阳、强筋壮骨功效，可治疗阳痿不举、腰膝酸软等症。羊肉性温，味甘，有补肾作用。《本草纲目》中记载，胫骨主脾弱，肾虚不能摄精。《圣惠方》中有阳脊骨粥一方，以连尾阳脊骨为主，治虚损羸瘦无力、益精气。济生方也载有阳静炭丸，用以治思虑伤脾、脾不摄精之症。故凡体弱羸瘦遗精早泄之人，宜常食多食羊骨。韭菜又被称为起阳草，堪称蔬菜中的伟哥。韭菜中除了含有蛋白质、脂肪、碳水化合物以及丰富的胡萝卜素与维生素 C 外，还有钙、磷、铁等矿物质，是极富营养价值的蔬菜。韭菜的叶子、根皆可入药，可用于治疗阳痿遗精、腰膝酸痛、腹冷痛、胃虚寒、反胃等症状。在感冒、伤寒高发的秋冬季节，多吃点韭菜还能对绿脓杆菌、痢疾、伤寒、大肠杆菌和金黄色葡萄球菌有抑制作用。狗肉味甘、咸，性温，具有益脾和胃、滋补壮阳作用。《本草纲目》载，狗肉有安五脏、清身益气、益肾补胃、暖腰膝、壮气力、补五劳七伤、补血 quote 等功效。用黑豆烧狗肉，食肉饮汤，可治疗阳痿早泄。将熟复微将烧的狗肉能温肾壮阳、驱寒止痛。狗肉性温热，多食可上火。凡热阳及阳盛火旺者，不宜食用。海参性温，味咸，能补肾益精。药性考中说它降火滋肾，食物遗迹也认为海参能补肾精、益精髓。古有海参丸，用于治疗腰痛、梦遗、泄精，就是以海参为主，同胡桃肉、猪骨髓、龟板等研制而成的。对心肾不交、阴虚火旺的遗精早泄者，成胃适宜。白果又称银杏，对遗精者宜蒸熟、炒熟或微熟食用。明李时珍曾说，熟食温肺益气，定喘嗽、缩小便、止白浊，其气薄胃厚，性涩而收。本草在心任胃，白果补气养心、益肾滋阴。民间常将白果作为治疗遗精的食品。
如山东中药中载白果治遗精遗尿，湖南药物志中介绍治梦遗银杏三粒，久煮食，连食4至5日。白鸽的繁殖力很强，性欲极强，雌雄交配很频繁，这是由于白鸽的性激素分泌特别旺盛所致，所以人们把白鸽作为扶助阳气强身妙品，认为它具有补益肾气、强壮性机能的作用。白鸽蛋的功效更胜于白鸽肉，据测定白鸽蛋和白鸽肉一样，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维生素和铁等成分，它的营养价值很高。以下食疗方对强精补肾有较好的果。鹌鹑，俗话说要吃飞禽，还属鹌鹑。鹌鹑肉嫩味香，香而不腻，一向被列为野禽上品。鹌鹑肉不仅味鲜美，营养丰富，还含有多种无机盐、卵磷脂、激素和多种人体必需氨基酸。鹌鹑的肉和蛋是很好的补品，有补益降壮作用。祖国医学认为，鹌鹑肉可补五脏、益精血、温肾助阳，男子经常食用鹌鹑可增强性功能并增气力、壮筋骨。虾味道鲜美，补益和药用作用都较高。祖国医学认为，其味甘、咸、性温，有壮阳益肾、补精、通乳之功。凡久病体虚、气短乏力、不思饮食者，都可将其作为滋补食品。人常食虾，有强身壮体效果。鱼鳔又称鱼胶、鱼肚，性平，味甘，能补肾益精，滋养筋脉。《本草求源》中认为鱼鳔又能固精。《本草新编》还说，鳔胶和沙苑及黎明聚精丸，味固精要药。《政治准绳》中曾介绍，治肾虚风藏不固、梦遗滑泻，就是以黄鱼鳔胶为主，配用沙苑子、五味子味丸服食。所以，男子遗精滑精早泄者，食之最宜。泥鳅含优质蛋白质、脂肪、维生素 A、维生素 B1、烟酸、铁、磷、钙等。其味甘，性平，有补中益气、养肾生精功效，对调节性功能有较好的作用。泥鳅中含一种特殊蛋白质，有促进精子形成作用。成年男子常食泥鳅可滋补强身，俗称猪腰子。性平，味咸，有补肾作用，对肾虚遗精者宜食之。经验方中就有用猪腰子微熟空腹食用，治男子肾脏虚背、遗精盗汗的介绍。鸡肉性温，味甘，有温中、益气、补精、添髓的作用。日华子本草中还说，黄雌鸡，添髓补精，助阳气，止泻精。固体若气虚之人遗精早泄者，食之颇宜。凡体若遗精者，也适宜常吃猪肚，如隋溪居饮食谱说，猪肚甘温，补胃益气，充饥，止遗精。虚弱遗精，猪肚一枚，入袋心莲一红莲子，煮糜，储丸同于大，每蛋盐汤下30丸。不必喂丸，单用猪肚、莲子微烂服食一家。山药性平，味甘，有健脾、补肺、固肾、益精之功，无论是阴虚火旺或是肾气不固而遗精早泄者，均宜常食多食。唐代十一孟深曾说，山药利脏腑，助阴力。日华朱家本草记载，山药助五脏，主泄精健旺。本草求真亦云，山药本味食物，且其性涩，能治遗精不矜。若能配合其他补肾固精食品，如芡实、莲子等一并服食，效力更佳。何首乌性微温，味苦甘涩，有补肾之力，凡肾虚遗精者宜常食之。何首乌露说它益精益气力，滇南本草称它能涩精兼肾气。
明代药学家李时珍认为，何首乌气温味苦涩，苦补肾，温补肝，能收敛精气，所以能养血益肝，固精益肾。本草会言也有何首乌性善收涩，其精华者可用的记载。对心肾不交或肾气不固而遗精早泄之人，食之颇宜。